突然喉咙痒啊，咳嗽啊，打喷嚏啊，外星人发现，大自然发现，那个班只有拟声像的时候，直升飞机飞来飞去的那连忙就是制造那个雾吹风风吹过来，吹过来周边呢制造浓雾有气流过来制造浓雾制造浓雾的时候就突然制造浓雾以后，让那个自由女神像那一带突然就完全看不见了就是在雾茫茫里边，突然看不见了。那雾太大的时候，就这个船也不开会这样所以紧急制造那个雾制造雾把那一带制造雾气这样就看不见，然后就悄悄把它搬走了悄悄搬走了。好，好，好，再见，